大家好，欢迎收听真情故事会，我是最强钉子户。开发商磨了3年，见我如见鬼。直到今天谈判时，我眼前忽然飘过弹幕，真是太精彩了！在老婆的眼皮下，和青梅在地下室上演激情戏，真够刺激的哈！李雨欣这绿毛龟就是个蠢货，要再多的拆迁费，最后还不是被老公吃干抹净，埋在地下室里冤死。李雨欣正是我的名字，我气得双眼充血，立马抓起笔，在拆迁协议上签下名字。只有一个附加条件，现在立刻把房子给我推平了。和我谈判的开发商负责人王经理，他拿着我签好的协议，手都在抖。李女士，你确定这协议签了可是立即生效，具有法律效应的？他的声音激动且亢奋。要知道，3年以来，他的头发都因为我白了一大半。这片城中村就我一个钉子户在独守了。我的房子又恰好在村正中间，开发商躲不开，避不掉。如果跪下有用，他真想给我磕1万个头。然而，此刻我还沉浸在弹幕的内容中。老公和小青梅在地下室里上演激情戏，我李雨欣是绿毛龟，被人指着鼻子骂，心情可想而知。当然，我不能确定真假，因为老公今天出差了，远在外地。这么多年来，我把老公捧在手心里，捧着怕摔了，含着怕化了。嫁给他不要彩礼，给他父母老家盖房子，城里买房子，出钱给他办公司，让农村出身的他如今混得风生水起。作为妻子，我付出这么多，现在你告诉我，他躲在地下室里和别的女人在苟且，我这小心脏怎么受得了？3年的谈判已经把拆迁款谈到1800万，我本来就满意，要不是老公咬定2500万不松口，我早就在协议上签字了。既然如此，那就先把房子推了再说。反正爷爷奶奶、外公外婆就我这一个后代，拆迁款我都到手上意了，也不差这700万。如果他真的出差，就是弹幕骗我，事情也就过去了。如果他真的在地下室，我倒要看看怎么个事。我非常确定，但我的附加条件也在协议上，你不会办不到吧？而且我要现场观摩。我的声音冷到像冰。这套房子是外公外婆留给我的房子之一，从来没住过，也早就清空了，随时都可以拆。王经理大喜过望，他腾地站了起来，掏出对讲机就是吼道：“他签了！他终于签了！通知所有单位，重型设备立刻进场。目标：平田村李铁强家。哦，不对，是35栋李女士家。对，就是这栋，现在就推，1分钟都别等。”说完，他对我不好意思地讪笑一声。李铁强，开发商给我取的外号。要从前，我非得和他理论一番不可。这会真没心情。李女士，您放心，我们集团最顶尖的施工队就在外面待命。您要不要移步到我们安全的观测区，那里视野更好？王经理手脚麻利地为我引路，把我带到远处的一块平坦地区。弹幕又来了，李姐威武，这是要物理超度那对狗男女啊！等等，我才想起来，这李雨欣的老公和那个小青梅，不就是原著里那个骗光原配钱，又去坑女主，反被弄死的恶毒男女配吗？狗作者这是良心发现，借原配的手提前送他们归西，这剧情我爱看，书
原著：恶毒男女配，意思是他们弄死的原配就是我喽。我晃了晃头，将一切记在心里。无论是不是输，眼前的事才是真的。我拨通了老公的电话，电话响了好久才接通。喂，老公，你出差还顺利吗？老公的声音一如既往的温和。一切顺利，怎么，想我了？我也好想你，乖乖的等我回来哦。对了，你那边谈判顺利不？记住，没有2500万，绝对不能答应他们。这些个开发商，一个个富到流油，我们可不能吃亏。我没有回答他，因为我看见了重型挖掘机的钢铁巨臂已经高高扬起。下一刻，他裹挟着3年谈判积攒的怨气，狠狠砸向了屋顶。轰！一声巨响，从电话和现实中一起传来，同时手机那头还伴随着一个女人的惊恐尖叫。尖叫过后，电话被瞬间挂断，我的心也沉到了谷底。女人的声音我很熟悉，老公的秘书，他的远房表妹吴芊芊。如今看来，我被骗了。吴芊芊哪里是他的表妹，根本就如谭木所说，是他的青梅，他的小情人。事实证明，弹幕说的是真的，他们真的在地下室，他们真的就在现场，他们以后也会把我埋进地下室。我恨得咬牙切齿，感觉受到了前所未有的羞辱和后怕。大家都是成年人，他们为什么会选择这个时间、这个地点，在里面搞事情？原因不言而喻。林志强啊，林志强，你这么喜欢在我眼皮底下找刺激是吧？那我就让你们玩得更刺激点。我对着王经理大叫：拆，给我狠狠地拆！王经理虽然惊诧我的转变，但立马喜笑颜开地表示没问题。紧接着，第2台设备对准承重墙开始了撞击，整栋楼都为之颤抖，地动山摇也不为过。眨眼间，5台机器对着房子左右开工，碎石飞溅，哗哗落下。弹幕一片欢腾，卧槽了，爽，太爽了！狗男女在里面哭爹喊娘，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啊！拆，给我用力的拆，让他们以后欺负我们的女主宝宝！哈哈哈！林志强想开门，被一块砸下的大石头给堵死了。哦耶！地下室塌了一半，吴芊芊的双腿被砸到了，这是要变瘸子的节奏啊！在弹幕实时汇报下，看得我是眼中放光，心神气爽。我当即掏出手机，对着拆迁现场一顿猛拍，然后发到林志强的家族群。拆迁谈判成功，周末我请全家吃大餐。瞬间，家族群热闹起来。婆婆欢天喜地发来语音：有雨欣你这种儿媳妇，真是我们林家这辈子最大的福气，真是好样的，妈就知道你最能干。公公情绪极为激动，这是2500万谈妥了啊，这真是太好了。其他亲戚同样对我不吝啬赞美，毕竟自从林志强和我结婚后，这家人可没少在我身上捞好处。群里讨论得极为热烈。突然间，公公和婆婆不说话了，都是其他亲戚左一句右一句。弹幕适时飘过，笑死我了，我都怀疑李雨欣是故意的。看见群里的消息，林志强这傻叉终于知道自己被活埋了，这会也想起来打电话给爸妈求救了。李雨欣这公公婆婆也不是好鸟，当面一套，背后一套，好像吴芊芊还是他们塞给林志强的吧？对啊，
李雨欣可不好掌控，让吴芊芊成为儿媳妇，他们才能作威作福。看到这里，我的嘴角不由勾勒出一道弧度，心里最后一点道德负担消失得无影无踪。公公婆婆赶来的速度比我想象的还要快。停下，快停下啊！我儿子在里面。志强，我的儿啊！婆婆发出撕心裂肺的嚎叫，公公也浑身发抖，指着房子对我吼得唾沫横飞。李雨欣，你干了什么？志强在下面，他电话打来说他被埋了，快让他们停。我微微侧头，一脸困惑。爸妈，你们在说什么胡话？志强他出差了啊！刚才我还跟他通了电话，他说一切顺利，你们是不是听错了？或者他开玩笑呢？婆婆快急得跳脚。开什么玩笑？他都喊救命了，电话突然就断了。就是这房子下面，地下室，你快让他们停下。王经理脸色吓到发白。如果真的有人，那他逃脱不了干系。恰逢此时，我开口道：王经理，这2位是我的公公婆婆，非得说我的老公被埋在地下室。刚才我打电话，你也在一旁听见了吧？我爱人明明在外地出差啊。王经理听后松了口气，浑身轻松。没错，我刚刚听得清清楚楚，林先生还说想您了，让您等他回来，还说没有2500万。话说一半，他对我讨好一笑：还是李女士您明事理，做人宽厚大气。我点点头，爸妈，你们看，志强真的在出差，是不是你们出现幻听了？还是他逗你们玩呢？这房子都空了多少年了，我们也从来没住过，他无端端跑这地下室干嘛？公公婆婆被我堵得一时语塞，2人眼神慌乱地交换了一下。他们当然知道儿子和吴芊芊那点破事，此刻哪里敢说出儿子和别的女人在偷情这种理由。反正他就在下面，我亲耳听见的。婆婆只能胡搅蛮缠。眼看又一台挖掘机铲向摇摇欲坠的楼梯间，她彻底疯了，直接躺在了挖掘机前撒泼打滚。公公见状也不甘示弱，他对我和王经理目眦欲裂，告诉你们，我已经报警了，你们再赶差，等着坐牢吧。说罢，也和婆婆一般，躺到了挖掘机面前。王经理的脸彻底黑了下来，觉得他们是在无理取闹。不过听到他们报警了，只能暂时忍耐下来。弹幕欢腾，报警好啊！等警察来了，救出地下室的狗男女，问下他们为什么都是光溜溜的。也是，拆迁来得太突然，来不及穿衣服吗？吴姐啊，林志强不求救就得死，求救就得社死，显然他选择了第2条路，哈哈哈！警察来得很快。谁是房主？怎么回事？有人说里面可能埋了人。我上前一步，语气平静清晰：警察同志，我是房主李雨欣，这房子是我的产权，长期空置，今天和开发商达成协议，正常拆迁。我先生林志强目前在外地出差，这一点王经理可以作证。我们半小时前刚通过电话，但我公婆突然跑来，非说我先生被埋在下面，还破坏了施工设备。王经理赶紧补充，拿出施工许可文件。警察皱眉，看向涕泪横流的公公婆婆：你们说儿子在里面，有什么证据？他为什么会在一个正在拆迁的空房子地下室？他婆婆吭哧半天，说不出个所以然，最后恼羞成怒。
我不管，我儿子就在下面，你们再拆，那就是在杀人。警察必须对可能的生命风险负责。为首的警官示意拆迁暂停，现场终于第一次安静下来。他走到废墟边缘，大声叫道：“下面有人吗？”有人应一声。警察大声喊道：“一片死寂。不可能，他刚才还打电话了。志强，志强，你应一声啊！”王秀英扑到废墟边哭喊，依然没有回应。弹幕飘过，林志强倒是响应，一块石板压他身上了，疼得喊不出大声，手机也砸坏了。吴芊芊好像没声了，不会是嘎了吧？哦，还没，还有气，就是失血加疼，昏迷中。看见林志强也被压，我的心情愈发愉悦。警察让我打电话给林志强，我当然照办，结果显示关机。就在这时，砰砰砰，废墟下方传来一阵微弱的撞击声，所有人脸色大变，我的瞳孔微微一缩。没死也蛮好，那就出来吧。听说这对狗男女都没穿，我很期待。公公婆婆激动地从地上跳起来。是志强，真的是志强，快救他啊！警察的神色变得严峻起来，马上拉起警戒线，组织现场救援，同时叫了救护车。王经理脸色煞白，也指挥着拆迁小队开始帮忙救援。清理速度不慢，很快一个黑暗的洞口露了出来。强光手电照进去的瞬间，外面所有人都倒吸了一口冷气。洞口下方，两具沾满灰尘和血污的身体光溜溜地蜷缩在一起。男人脸上糊着血和灰，一条胳膊以不自然的角度弯折，压在胸口的水泥块下，另一只手无力地摊着。女人侧躺在他身边，下半身被石板压着，尽是血污。众人纷纷脑补，下意识地怜悯地看我一眼。当然，人命关天，救援继续。现场只有公公婆婆哭天喊地的凄厉声，而我则是呈现着完全呆滞和难以置信的状态。最后，林志强和吴芊芊被抬了出来。大家情不自禁地掏出手机拍摄起来，毕竟二人没穿衣服的状态实在惹眼，而且男人的老婆还在现场，其中之精彩可想而知。而我终于动了，我猛地扑到林志强面前：“志强，志强，你怎么了？你不是在出差吗？”啊！我的声音是颤抖的，带着难以置信的惊恐，眼眶瞬间通红，泪水更是大颗滚落。林志强似乎被光线和声音刺激，眼皮费力地掀开一条缝，涣散的目光对上我的。雨欣，他气若游丝，满是血沫的嘴唇动了动。是我，是我，你别怕，你已经安全了。但我的下一句话，声音陡然拔高。可是志强，你告诉我，你为什么在这里？你不是在出差吗？这怎么和吴芊芊在一起？还有你们为什么不穿衣服啊？最后几个字，我几乎是嚎出来的，语气中充满了被背叛的震惊和痛苦。这灵魂拷问一出，现场顿时一片哗然，周边早就围满了人，大多数是不知道内情的，只是单纯在看开发商的笑话。这会瞬间被八卦引起了好奇心，大家纷纷拿出手机，抖音标题都在脑子里想好了，弹幕更来劲，哈哈哈！为什么不穿衣服？这句话问得好，我也想知道，嘿嘿嘿。啧啧，精彩啊！
林志强还不昏过去。果然，林志强是知道自己的状态的。他眼睛一翻，彻底晕了过去。不知道是伤的，还是被我问的，还是被围观的。最后，救护车呼啸着将他们拉走。公公婆婆哭天抢地跟着去了。我当然也上了救护车，毕竟妻子的身份就摆在这里。接下来的几天，事情迅速发酵，警方调查结论很快出来。房主李雨欣女士对丈夫林志强与吴芊芊出现在待拆迁房屋地下室一事并不知情。开发商施工手续齐全，但在有人闯入并可能被困后，后续处理需承担相应管理责任，需要给一定的人道赔偿，主要责任在于林志强与吴芊芊自身。与此同时，网络上非常热闹。最强钉子户签字当日，丈夫与青梅地下偷情，惨遭活埋。现实版死神来了，出轨男女选择刺激地点，付出惨痛代价。同时对我同情万分。在老婆眼皮底下拆迁现场偷情，这心理素质不对，是这不要脸的程度。我服，原配好惨，看起来好爱他，哭得那么伤心，结果被绿成这样。只有我关心那女的是不是真瘸了吗？男的好像手也废了，真是现世报啊！舆论滔天，林志强和吴芊芊彻底社会性死亡，而医院里的精彩还在继续。我看得不亦乐乎。林志强因为伤势比较轻，双手骨折，可以恢复。吴芊芊最惨，2条大腿粉碎性骨折，下半辈子注定坐轮椅。开发商给了他们人道补偿，赔给林志强20万，赔给吴芊芊30万。这点钱，治疗费都够呛。虽然多出50万，但我从王经理的笑容中看出来，这些都是毛毛雨。毕竟在我这里省了几百万，50万对于开发商来说都是小钱。林志强的赔偿金当然一分不落地进了我的口袋。至于吴芊芊那边最有意思，他妈妈和弟弟拿开发商没有办法，不情愿地收下了30万后，开始将矛头对向林志强。这不，在医院里快把公公婆婆给逼疯了。赔钱，你们林家必须赔钱。要不是你们的好儿子勾引我女儿，我女儿会双腿残废。我们芊芊可是黄花大闺女，现在名声毁了，以后嫁不嫁得出去都是问题。200万，一分都不能少，要不然我们这辈子都缠着你们。吴母一脸尖锐刻薄，说出的话更是强势至极。我就在现场，公公婆婆被他的话直接气炸。婆婆也不是省油的灯。呸！我儿媳妇是最漂亮的，你们家吴芊芊那种货色倒贴上门，我儿子都不会要，指定是吴芊芊那个贱货给我儿子下药。公公立马点头说的没错，你们赶快给我滚，要不然有你们好看。吴芊芊的弟弟名叫吴勇，是个5大3粗的小伙子，面相一看就不好惹。他直接横在吴母面前，面目狰狞：“妈，跟他们废什么话？反正我姐这样了，以后也难找人家。最简单，让林志强离婚，娶了我姐，负起这个责。他老婆不是有钱吗？离婚后财产分他一半，够养我姐下半辈子了。”他说着，斜眼瞟了一下站在不远处的我。病床上的林志强直接炸毛。现实情况，我就是他唯一的依靠，生怕我离婚。吴芊芊如今残废，他心里早就放弃了。他双目赤红，盯着吴勇，
吃力的破口大骂：“滚！你们通通给我滚！我爸妈说的没错，就是吴芊芊那个贱人下药勾引的我。她残废了，是自作孽，不可活，想怪到我头上，门都没有。”说罢，他对我一脸深情：“雨欣，你一定要相信我，我真的只爱你一个人。那天的事情就是一个陷阱。吴芊芊下药绑架我，就是为了得到我，然后敲诈我的钱。那个电话也是我在他的逼迫下打的，我当时真的好痛苦啊！”我眼中闪过一丝错愕，被林志强的无耻给彻底震惊了。先是背叛我，吴芊芊残废了，然后就背叛他。如果和我离婚，豁出去也要为吴芊芊负责。我倒是高看他一眼，自私自利到这种程度，真是让人恶心。我心中是惊诧的，仿佛第一次认识他一般。对于拆迁活埋他，我的内心愈发坦然。吴母突然发出一丝冷笑，打断了林志强的深情。他看向了我，笑容玩味：“这位就是林志强的媳妇吧？要不要我告诉一些你不知道的真相啊？”“闭嘴，滚，找死！”公公婆婆林志强不约而同地对他喝骂。奈何林志强躺着动弹不得，公公婆婆在吴勇的注视下，也丝毫不得寸进。吴母懒得理他们，继续开口：“你知道吗？当初是你的公公婆婆主动找到我，说让芊芊去找林志强，以后会成为富家少奶奶。他们说，早晚会把你这个不听话的儿媳妇给弄死，到时候你的家产全都是他们林家的了。我家芊芊就可以跟着享福。这样一家人，你还敢和他们相处下去？”话音一落，我的脸色恰到好处的苍白一片，身体也跟着站立起来，转而难以置信地看向林志强一家。他们慌了。林志强急红了眼：“不是，雨欣，你听我说，他是胡说的，他是为了挑拨离间，是吴芊芊自己贪图我们家的钱，是他和他妈合起伙来算计我们。爸妈怎么可能有那种想法？我这么爱你，怎么会伤害你？雨欣，你看着我，你相信我啊！”公公婆婆更是急得跳脚，指着吴母破口大骂：“毒妇！你这个满嘴喷粪的毒妇！我们什么时候说过那种话？你这是诬陷，是诽谤！雨欣，你别信他，他是看不得我们一家好，故意来拆散我们的。”吴母抱着胳膊，脸上是毫不掩饰的嘲弄。今天他不达到目的，誓不罢休。林家三口的方寸大乱，让他极为享受。呵呵，我这是帮这位姑娘认清你们这家子豺狼的真面目，免得哪天怎么死的都不知道。姑娘，我话摆这儿，信不信由你。反正我闺女现在是废了，他们林家要么给钱，要么娶人负责。至于你，自己看着办。吴勇接话，粗声粗气：“对，光脚的不怕穿鞋的，我姐都这样了，我们也没什么好怕的。林志强，你今天不给个准话，我们就不走了，你们家也别想安生。我不是傻子，这一屋子就没一个好人。吴家的算盘，我看得明明白白。先是逼林志强离婚，分割我的财产，然后娶了吴芊芊，他们吴家也跟着享福。”我暗笑，脑子可真会想。不过离婚是必须得离的，真是感谢他们给我一个顺坡下驴的理由。这时的我才像彻底的反应过来般，身体本能后退，惊恐地看向公公婆婆和林志强，眼泪啪嗒啪嗒地落下。“你们别害我，我怕。”说完，
我头也不回地跑出了病房，身后顿时响起了公公婆婆气急败坏的骂声和吴母得意的笑声。双方激烈的厮打辱骂，可是碍于吴勇的存在，公公婆婆反而被推搡倒地，一时间鸡飞狗跳，乱作一团。回到我的大平层，保姆早就把林志强的东西全部收拾好，我见状全部给我扔了。保姆连忙应下，我的事他也听说了，对我的遭遇极为同情。说罢，我掏出手机打给了律师。张律师，我要离婚，我要林志强净身出户，我要把从前给林家花的钱通通要回来。刚才我在病房里的录音已经发给你了，他们一家都想害死我，霸占我的财产。还有公司那边林志强挪用公款，给吴芊芊的大额消费记录，我也查到了，包括其他的一些证据，我的私家侦探会一并发给你。有了这些，我的诉求没问题吧？张律师嘿嘿一笑，包的。李女士挂断电话，我躺在沙发上，悠然地闭上了眼。我是最强钉子户，在我眼中，情情爱爱注定没有钱来的重要。我爱你时，我可以大方；不爱你时，你们全都要给我吐出来。我能守住我的房子，同样可以守住我的钱财，我的人生。狗东西，吃我的，用我的，还要背叛我，还想把我吃绝户。这该死的凤凰男！现在全世界都知道老娘戴绿帽。哎呀呀！我要你们不得好死！真是越想越气，差点砸了东西。想想都是钱，还是选择放下了。当林志强收到法院传票的当天，公公婆婆就找上门了，只不过我没开门而已。门外两口子涕泪横流。雨欣啊，你怎么可以这么绝情啊？你们是夫妻啊，一夜夫妻百日恩，你这是要逼死我们全家啊！林父更是夸张，直接跪倒在地。雨欣，就算你要离婚，也不能让志强净身出户啊，还要收回以前你送给我们的房，你让爸妈怎么活啊？我听后冷笑，还好当初买房给他们住的时候，是写我和林志强的名字，要不然现在可真是难办。至于农村给他们盖的房子，就当喂狗了，因为我一直避而不见。公公婆婆三番五次找我之后，急得对我大骂不止，我直接叫来保安送他们一程。从那以后，他们连小区门都进不了。离婚案很顺利，证据确凿，对方过错明显，加之社会舆论通通倒向我，法院很快做出了判决，准予离婚。夫妻共同财产基于保护无过错方和女方财产贡献度，绝大部分判归我所有。林志强几乎算是净身出户。另，林志强需赔偿我精神损害抚慰金一笔，分到的一点钱也赔给了我。对于他们想要谋害我的事情，因为缺乏实质性证据，林志强倒是逃脱了制裁，这点我喜闻乐见。因为吴家对于林志强，我相信会比监狱更痛苦。时间流逝，如白驹过隙。林志强出院后找过我无数次，都没有如愿，因为我出国旅游了。但是吴家的目光全部锁在他的身上，他只能暂时放弃找我，跟着爸妈一起回农村老家，计划先把和吴家之间的纠葛给弄明白，再来找我。国外，我看着金色的沙滩，一边欣赏着美景，一边扫视着弹幕，哈哈哈，笑死我了！林志强这蠢货，
竟敢跟着吴家回农村。不过他和吴芊芊在城里基本人人喊打的状态，根本待不下去。可不是，这会被吴勇逼着和吴芊芊拜堂成亲，根本没有反抗的余地。这里可是叫吴家村，林志强爸妈都被治得服服帖帖，不仅被霸占了房子，还被赶到黄土房里自生自灭。何况是他昔日出轨，男与残疾小三终成眷属，是赎罪还是无奈？所死所死，婊子配狗，天长地久。看到这里，我嘴角弯弯。不错，省了一笔私家侦探的费用。在国外玩了1个月，终究是腻了，我选择回国。这段时间，我根据弹幕得知，林志强的情况过得十分凄惨，原因是他的爸妈回村还要装一波，说哪怕儿子离婚，也从我这里分了很多钱。吴家听后当然心动，结果在结婚后发现林志强根本就是净身出户，穷到一塌糊涂。要知道，林志强双手骨折过，一些体力活又做不了，指望他赚钱也难。新仇旧恨加在一起，吴勇动不动就是对林志强一顿毒打，吴母甚至把他关进猪圈里，饭都不给吃。林志强开始向吴芊芊求救，可是吴芊芊才是最恨他的那一个啊！不仅害自己残疾，事后还想抛弃自己，所以吴芊芊不仅冷眼旁观，还落井下石，时不时向吴勇告状，说林志强欺负自己，让林志强被打得愈发凄惨。半个月后，我在一家商场的地下停车场再次见到了林志强。因为有弹幕的预告，我并不意外。能从吴家逃出来真是不容易啊！看着他，我忍不住红唇勾勒。这时的他，胡子拉碴，眼窝深陷，身上穿着肮脏的旧衣服，一股难闻的异味扑鼻而来，让我不禁柳眉微蹙。雨欣，林志强眼眶含泪，神情激动。让我没想到的是，他竟然不顾体面的直接跪在了我的面前。雨欣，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你看我现在，我过的根本不是人过的日子。吴家那一家子都是畜生，我在农村被他们整治得好惨啊！雨欣，你救救我，你以前那么爱我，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我保证，我以后一定当牛做马报答你。我心里真的只有你。我和吴芊芊结婚都是被逼的。他语无伦次，涕泪横流，表演着深情的忏悔。我面无波澜，只觉得无比恶心。也好，他既然来了，那么老娘不介意杀人诛心。林志强，我告诉你一个秘密。他微微愣神，一脸茫然地看着我。我眯起了眼，微微俯身，悠悠开口：你知道吗？其实拆迁那一天，我知道你根本没出差，就躲在地下室里。嘿嘿嘿。林志强傻眼了，一脸呆滞地看着我，他的嘴唇哆嗦着，无意识地重复着什么。我目光灼灼，加重了语气。我说，拆迁那天，我知道你根本没出差，我知道你就躲在那栋房子的地下室里。我的声音不高，却像淬了毒的刀。林志强终于缓神，整个人直接裂开，原本哀求的眼睛变得赤红一片。李雨欣，是你，原来都是你，原来是你想活埋我，原来你早就知道，你好狠啊！林志强想到了被吴家虐待的一幕幕，更是恨意冲天。他猛地起身，双手向我脖子掐来。我要杀了你！我杀了你啊！
我却丝毫不怕，不为所动，因为阴影里的2个保镖冲了出来，将他打飞了出去。任凭他如何无能狂怒，都被死死压在地上。突然间，一股意兴阑珊之感油然而生，情绪在告诉我可以结束了，送他回吴家。我淡淡开口，扭头就走，身后却又传来了林志强惊恐的叫声。这会，他好像又恢复了理性。不要，我错了，呜呜呜！我不要回吴家啊，那里是地狱啊！林志强是怎么从我的世界彻底消失的？全因一句弹幕。啧。林志强还算带重，被折磨到绝境后，终于开始反杀，先弄死了吴芊芊，又送吴勇和吴母归西。被警察抓后，也一言不发，静待枪毙。